大家好，我是阿炸，欢迎继续收看新超马 U。接下来到第二大关甜点沙漠，我的记忆已经非常的模糊了，所以玩起来其实还算有新鲜感吧。而且老实说，新超马 U 有些关卡设计是还蛮不错的，蛮有趣的。四处张望的岩石像地带。哦，哦对。他这些金币机关这样子设计还蛮用心的，说那种小细节啊，小金币细节。哦，嘿，OK 啊 ，EUP 啊，断了。OK。好怕漏掉东西哦。这里啊！糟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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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救我救我！奶死不动，不是奶死了！我本来想说还救回来了，结果没想到那个乌龟来一个一脚。哇！这样子我第二个金币，这样子我第二个大金币。要怎么吃啊？啊啊！太好了！就是你。还是啊啊啊啊啊！好了，算了，反正都已经拿到了。啊！可恶！哦！哦耶 ！Mario time！ 蹦蹦蹦！嘿！请收下这个，希望对你的旅行有帮助。哦，还有这种的火焰花，因为我都好像没在用这个道具，就是因为它关卡里面给的道具也都还蛮多的。OK。哦，偷天兔。拿走了重要的道具，逃得太快，抓不住。你一定要帮我，赶时间别忘了水管。好啦好啦好啦，啰嗦，我要继续前进，说你自己加油吧。好，沙漠之二，到处都是刺球丸子的洞窟。哟，哦，这代的刺球丸子会变成橘子啊，刺球橘子。啊！竟然这么准！
哦。OK。哎呀，那个问号、啊、算了。啊，好痛！糟糕了，现在需要问号。哦，中继点。Nice。哦，药吸。这样子就……啊，药吸。OK。那就可以回去拿，比较安心了。是这里吧 ？OK。OK， 拿到了。哇，好黑！谁来吃谁？啊，不吃不够快 ！No！ 哦，橘子的时候吃，没吃到。OK。OK， 生个蘑菇也好，这实在是很会藏哎、欸欸、，Nice。关啦！在终点前把妖气放开了，反正都要离别的嘛。啊，他不跟我挥手了，他不跟我挥手。嗯、沙漠山，黑暗火焰蛇。哦，冰冻菇，冰冻花，冰冻菇。哦，这么黑啊！哦。光耀西，这有什么吗？有藏东西吧？果然有。哎，等一下。OK。左上角会不会藏东西？那、啊、光有果然有藏东西啊！啊，加命菇啊，也 OK 啊。抱着药剂的时候不可以溜滑梯，哦、下面。
这里没有。这里没有那个、啊、大金币，好吧。哎呦呀！喂，屌人！咦，那第二个大金币在哪里啊？糟糕了！你可以吃这个吗？哎，可以耶！没有路，哦，这是第三个吧，我漏了第二个，可恶，到底在哪里？原来它会变这样。没吃到加命。Oh yeah, Mario time. 在这里啊。嗯、啊？吃掉，吃掉。哦哦，原来如此，原来就只是这样，真是的。来吧，光耀西半途挂掉了，没办法了。啊、可恶！又是奔奔堡垒，转动发条爬升的石堡垒。有些机关是还不错啦，不过也不是这代才有的，就是了。虽然这么说，可以玩到这些新比较有新意的机关还是不错的。加命的 ，OK。啊，这个挡住自己的路了，救命！好，哦，
个黄色水管很可疑啊。哦，吓我一跳。OK。哎呦！啊！都是你，笨笨，笨笨，要把它变大了是吧？啊，没有啊。哦，醒来的很慢。Nice。Mario Number One。啊、好远啊！啊，这是要干嘛？啊！我、哦、喂喂，拿到了，奶子。这界面也好久、哦。加命。哎、欸，喂喂，要跟他们战斗，自己一直跑掉。加命房也玩一下好了。来吧。OK OK。啊！哦，拿两个了啊，没拿到！啊啊！意外的有难度啊，这个，直接跳过去！啊，不要！这样至少有一个吧。啊，两个 ，nice。哇，来吧，我有冰冻花才不会怕你呢。嘿，阿桑尼，我的冰冻花。换一个无敌星星，我觉得没有比较好、啊。道具好多、哦。OK。
是啊，这第五关，第四关，坡道上滚滚而下的加邦铁球，加邦啊！哦，冰冻菇。OK。No。知道回去拿那个。啊！难道是中的？沙子都已经没力了，还把我拉上去啊！这边没东西啊。哎，这很可疑耶，这是出口吧？那是我有漏东西啊！这样子会碰到。哦哦哦！啊，我不喜欢这种隐藏方块的入口，哎，烦呢。对啊，不喜欢这种隐藏方块。谁会在那边没事在那边一直跳跳来跳去？呀！太好了，冰冻菇。哦，哎，缩小菇，哎，好久没看到缩小菇了。啊！哦，一直冲。哦 ，nice！ 哎，好飘哦。哇、啊！哎呦！哇、哦，好飘、哦。嘿嘿 ，nice！我还是缩小菇的状态，嗯。哎，第五关，沙漠蘑菇以及加邦，又是加邦关。蓝加邦，哦，是往下丢的 ，OK OK。还是变回来好了。哦，我需要。哎呦，吓死！哎呦 ，OK， 金币在跳舞。哦，会伸展又收缩的蘑菇平台。哎呦，快点！哎呦，哎，已经到一半了。我有没有漏东西啊？哦，里面有一个，这应该才第二个。OK。哦 ，nice， 加命。
最后竟然被碰到啊！我的加命没了。这关还不错啊，还稍微有一点点难度。应该把它做成马里奥创作家2的关卡。那么多人做一之一，但是没有人做其他代的其他关了，很少啊。虽然还是有，但很少。沙漠第六。花开球盖姆及旋转大地啊！我超讨厌球盖姆。没东西吗？冰冻菇。哎，竟然没打到啊！球盖姆来了。No。OK， 我的。那个云剑也会趴，有点恶心。啊，没了。上面有东西是不是？需要球盖姆啊。哦，冰冻菇。啊！哦哦哦哦哦，球盖姆，这里好像不够，哎呦，啊，用这里啊，用这里，不要走，哎呦，嗯 ，nice， 哦。nice， 连第三枚一起吃到，赞呐！等一下，哈哈哈 ！Oh yeah， Mario time， Mario time。城堡了，莫顿呐，莫顿的移动城堡，移动砖块城堡。哦，哇，十金币而已啊！我还以为这边就藏了一个大金币。这边有啊，真的有啊 ，nice， 好，终极点。OK， 哦，在下面，太好了，这样就不用特别去找了。
可以安心的过关啦。哦哦。成功。没关系，一切都在我的计划之中。哎呦，差点被夹死！哎。莫顿是吧？哇，他有武器耶！哇哦！算了，我赢了。冰冻花就送给你了。OK。我一直觉得莫顿是比较强的，他应该出现在比较后面，看来是一种刻板印象。还有隐藏关呢。隐藏关在这里吧。OK， 不是小玛丽还进不来。喂，好嘞，我要怎么上去？OK， 啊！雪地来了，真是够！到处都是吞食花的冰世界，哇！那是。哎呦！哇！OK, OK, OK.
哦，他把入口堵住了。我看我要重来了，虽然说要死掉，可是不知不觉也来到五十三命了，还蛮快的嘛。还是哎呦，五在哪？五在哪？没看到五啊。哎，是第三个，第二个在哪？过关了耶！What？只要过关就好啦。Oh yeah, Mario time. 哦，好酷哦！这样穿出来，好长的路。OK， 第二世界的所有的星星金币也都拿到了。好，那这一集的新超马 U 就先玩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一集再见，大家拜拜。